一次见我父母，等会儿饭机灵点。像我这随机应变的长相还不够机灵吗？爸爸。让一下。叫叔叔。我叫吗？难道是我叫吗？叔叔，你保养的真好，长得就很，长得真下饭。鲜脆爽口。我说乌姜榨菜。哎，等会儿见我妈的时候硬气点。我这辈子还没遇见过能让我服软的人。你又在吃榨菜？哎，妈妈好。先吃饭吧。为什么你家狗一直对我叫？因为它家里碗不够，你用的是它的碗。你多吃一点。为什么你爸爸只吃切手，只吃榨菜呢？因为小伙子，第一次来，多吃点。我知道为什么了。真好吃，给我也来一点。你是做什么工作的？他是那个外来人口排查专员兼五轨科技首席执行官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看大门的。吃饱了，哥哥姐姐叔叔阿姨慢慢吃，我先走了。你弟弟的胃口真好。他不是你带来的吗？我以为是你弟弟。那他到底是？没关系，不重要了。可是，你除了长得帅，简直一无是处，你配不上我女儿。妈，我之所以选择他，是因为我了解他，我能从他身上看到你们看不到的一些东西。你是说屁股上那个胎记吗？其实我也是个普通人，假如我自己都很平凡，我又凭什么要求我的另一半一定要比我优秀呢？可是，阿姨，你看这包榨菜和这碗米饭。你想说什么？榨菜很普通，米饭也很普通，可放在一起的话，那就是绝配。他可不普通，全球卖了150亿包。普通不可怕，可怕的是放任自己的普通和平凡。他也不平凡，出口海外是国货之光。其实再普通的事业也可以做到极致的。那你看大门做到极致会是什么？看更大的门。对不起，是我肤浅了。婚姻是一辈子的事情，我只希望你找一个好的依靠。你知道鸟儿站在树上为什么不会害怕树枝断裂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它依靠的不是树枝，而是相信自己的翅膀。你懂我肆无忌惮的喜欢，我懂你明目张胆的偏爱。不是我喜欢的样子你都有，而是你有的样子我都喜欢。